如果感觉自己的身体虚弱，似乎有被附体的倾向，应该以什么态度面对？身体虚弱就是灵鬼附身的语言啊，灵鬼附身就找这种人。身体强壮，阳气很盛，灵鬼看到你得躲三分，不敢接近你啊。所以我们对于这个身体的照顾啊，很重要啊。这个身体上的照顾，身体与精神有密切的关系啊，那么精神跟思想又有密切的关系，所以人要常常保持着正念、善念，这个正念、善念的，阳气就充分。啊，如果这个妄念很多、杂念很多，身体很虚弱，鬼神往往就找到你了。啊，但是找到你呀，还是跟你有缘的，没有缘他不敢啊，他不敢附体。他这个附体好像也等于也需要啊那鬼神的上司批准啊，跟他没有缘的话，上司不同意不可以啊。那么由此可知，鬼神附体还是有缘分的啊。那么有这种倾向好像还没有真的被附，啊，就是有这么一点感应的，这个时候好办，就是我刚才讲的，时时刻刻保持正念，啊，每一天诵经念佛，养自己的正气。啊，念念呢，多为苦难众生想，不要想自己。啊，想自己啊，不顾别人，这个念头是最不好的。啊，这个会消耗啊很大的能量。啊，念念为别人着想，不想自己的时候，那个能量向自己补充。啊，自己能获得很大的能量，而不会散失去。啊，那么你心理健康，决定影响到生理。啊，所以你看山西小院，啊，这我跟诸位报告也很清楚。啊，为什么？绝症。哎，念佛居然就念好了，而且不是一个人，啊，他有40个人。这就不是偶然的，啊，一两个可能是偶然，40个人绝对不是偶然的，啊，那么在中国大陆，像这种例子还很多，啊，我就劝他们继续去采访，啊，那就是什么？他们已经医生宣布，这个病已经不能治了，啊，也就是我们一般人讲啊，等死了。在这种情形之下呢，他才真的把一切都放下了。你们知道寿命不长了吗？医生讲你这寿命只有3个月了，那想想那还有什么不能放下的？真放下了。那个念佛求生净土的心恳切啊，为什么会念好了呢？他寿命没尽嘛，还有寿命嘛，哎，他又没有想的时候，我有寿命也不要了，他没有这个念头嘛，哎，所以他就念好了，哎，就这么个道理。如果他寿命刚好到的时候，那念的时候就走了，啊，他寿命没到，啊，还有寿命。
那这是好事情啊，给我们大众做了个示范，啊，让大家明白，啊，这个明白当中有个很重要的道理，就是意念呢可以治百病。啊，现在这个生理学啊，跟我们说明，人为什么会生病？你里面的细胞染上了病毒，啊，细胞本来是正常的，现在变成带了病毒的细胞，那这种细胞多了，你就生病了。那重要器官里面，如果说病毒细胞多的话，那真就要命了。啊，药物，无非也是把这个细胞的病毒啊，把它化解。中医讲化毒啊，啊，这个西医讲消毒啊，消毒的心很狠呐，消灭掉。那个一消灭的时候，坏的细胞是病毒的细胞是消灭了，好的细胞也同时都消灭了，啊，所以它就产生了副作用，啊，副作用就是这么个道理，啊，好的坏的全部杀掉，啊，就这个不是办法，那中医的时候是要把大家恢复正常，啊，把带着病毒的细胞啊，希望它恢复正常。去中国用的药物啊，缓和啊，那你真正要懂得这个道理的是意念把这个病毒的细胞恢复正常啊，是最有效的，而且是一丝毫副作用没有的啊。那佛告诉我们，我们里面这一半凡夫有贪嗔痴慢，贪嗔痴慢叫三毒啊，现在哪个人身体里都没有毒呢？啊，不过有轻重的差别。如果贪嗔痴慢的时候，那个问题很重很严重，外面的病毒的时候很容易感染。如果你心地清净啊，这个内里面的三毒烦恼很轻，外面纵然有病毒很不容易感染。那道理在此地吗？啊，那我们如果感染了，就努力修善，断卧修善，让自己恢复清净心，里面病毒的细胞啊，它就恢复正常，啊，恢复正常，病就没有了。山西小院念佛就这个道理，不是没有道理啊。啊，所以一定要懂，啊，他们用真诚心念，用清净心念。所以这学佛的人讲感应，佛菩萨感应，佛菩萨加持，佛菩萨怎么感应怎么加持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你明白这个道理，就晓得哦，我们依照佛菩萨教诲去做，就是佛加持，就是佛保佑。那么佛教我们一定是用真诚清净平等心，那真诚清净平等心这个意念就把这个病毒的细胞啊化解了，恢复正常，到最后还是自己度自己，但是方法呢是佛教导的，这是真的，只要自己身心健康，这个附体这个疑虑就没有了，你就不会觉得有这个被附体的倾向。